主后2025年5月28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就知上主是上帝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诗篇100篇第1到第5节。现代台语版圣经诗篇第100篇，感谢的诗。全体啊，着对上主欢呼，着欢欢喜喜来敬拜上主，着唱赞美的诗歌来到伊面前，着知上主是上帝，伊创造咱，咱属伊，咱是伊的子民，是伊牧养的羊群。着用感谢进入伊的门，着用颂赞入去伊的城，着感谢伊，称赞伊的名。上主至善，伊的慈爱续到永远，伊的信实透到万代。着知上主是上帝。诗篇100篇是一篇通伫礼拜中做宣调的诗篇，接着同声共读，诗人缀着一个欢喜条件上主的庆典氛围，邀请众人向上主唱出赞美诗，搁较知家己是归属伊的人。对基督徒而言，这种归属的肯定是来自参与礼拜、聆听讲道，知影上主在对我讲话。这种要知影上主是上帝的态度，帮助咱对讲台顶牧师可能口才无偌好，也是思路欠通顺的有限讲道中，听到上主的信息。细汉的时，阮兜常常搬厝。搬厝了后，阮老爸上看重的就是找教会。只是父亲也捌抱怨，搬厝了后一直找袂到伊喜意的讲道者，真无容易找到。迄位牧师竟然就要离任，根本听毋捌牧师讲道的理路，是真侪人无愿意到教会的原因之一。听捌了却无认同，是原因之二。牧师讲道真无聊，是原因之三。之前拢讲过，无新的故事、新的见解，是原因之四。这个其实毋单单是信徒的抱怨，也是讲道者本身的遗憾和需要自我反省的部分。不过，讲道真正是真无容易，因为圣经单单只有一本，相款的故事重复讲互共一群人听。对主日开始，直到因年老头毛白，圣经信息并无深奥复杂，讲来讲去，拢脱离不了信、望、爱。我敢讲，人若毋是真正想找求认捌上主，真紧就会因为听来听去，拢袂输千篇一律的讲道，就感觉单调打扫，对信仰无烧无冷。相较之下，世界的信息加真趣味，伊不断推陈出新，新的产品、新的局面、新的观念、新的议题等等，真丰富、真精彩、真满足。这个丰富会吸引咱，诱使咱投入生命去追找。只是安尼的追找，落尾是毋是会互咱陷入欲望的漩涡呢？伫不断的追找比较中，可能会带来短暂的满足，却也造成搁较侪的不安。礼拜中上主检采，简单互咱一个简单的信息：咱属伫伊。这千古不变的信息，反倒是生命安定的力量。对我来讲，听讲道上大的感动是有心的领受真赞，理路真赞，
融合现代理论真赞，认同彼此的信仰态度真赞。但是上界赞的是，我听到一个千古不变，已经知却还着一再确知，咱属伫伊，咱是伊的子民，是伊牧养的羊群的宣告。安尼，我会当确信上主至善，伊的慈爱永恒，伊的信息万代长存，搁欢欢喜喜敬拜伊，唱赞美诗歌，到伊面前孝顺伊的恩典，感谢伊。礼拜互人珍惜甲上主连结，伫新的一礼拜中领受启示，知影应该为主做的事。运用上主的至善去祝福身躯边的人。默想，安怎对一篇讲道听见上主的信息？就算我无特别的感动，依然伫礼拜中得到伊的牧养。安怎对一篇讲道听见上主的信息？就算我无特别的感动，依然伫礼拜中得到伊的牧养。咱来祈祷，上主啊，你的话是信息的真理，将来无需要人的认同。牛蠢亲像我过去毋捌，但是因为我凭着信心来到你的面前，你就照着耶稣基督的救赎，互我归属你。奉主耶稣的名，感谢祈祷，阿们。愿上帝赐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